继续来看出名的魔术师连立仁，伊所发起的魔幻甲音乐响应的关怀列车，即个是驶到南投一集的和平国小来做表演，学生囡仔是看甲真欢喜，感受到满满的爱甲关怀。知名艺人包伟明带和平国小囡仔做唱歌，场面热喷喷。其中送礼物的节目大受到欢迎，和工友演出真成功。小孩子都可以有一个欢乐跟这个开心的一个回忆呢，还是可以学一个魔术回家并且可以体会到我们这些知名艺人他们的一个秀场的一个魅力。由知名魔术师连立仁发起的公益表演，第74场来到一集的和平国小，主办单位拢真用心伫咧准备表演。那我们也有些志工，他们也曾经在年少的时候受过帮助，所以后来他们也会愿意加入这样的一个活动。对。伫正经的所在看魔术，互囡仔看到目睭白甲金。艺人包伟明和囡仔趣味交流，嘛有专校的老师学生留下美丽回忆。Hello， 大家好，我是乃瑜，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第一个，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你按赞了吗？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赶紧订阅起来，还要记得按赞，开启小铃铛哦。